渔夫，屈原。屈原既放，游于江潭，行吟则畔，颜色憔悴，形容枯槁。渔父见而问之曰：“自非三闾大夫与？何故至于斯？”屈原曰：“举世皆浊我独清，众人皆醉我独醒，是以见放。”渔父曰：“圣人不凝滞于物，而能与世推移。世人皆浊，何不鼓其泥而扬其波？众人皆醉，何不扑其糟而啜其醨？何故深思高举，自令放位？”屈原曰：“吾闻之，心慕者必淡冠，心欲者必振衣，安能以身之察察，受物之门门者乎？宁复相留，葬于江鱼之腹中，安能以浩浩之白，而蒙世俗之尘埃乎？”渔父莞尔而笑，鼓翼而去，乃歌曰：“沧浪之水清兮，可以濯吾缨；沧浪之水浊兮，可以濯吾足。”遂去，不复语言。